来啊来啊，来去吧。哇，林俊斗，这边刚好刚清完杂草，哦，这是蛮舒服的状况。啊，然后今天下午呢，刚刚呢有些洗完澡了哦，现在带他们三只出来弄脏。啊，这个是我们每次的洗完澡的标配行程。啊，洗澡就是为了下一次弄脏啦。啊，就是我们林金大呢是最符合这一个标题的一只指向性的主角。啊，因为呢他从走出浴室那一刻他就开始变脏了。哎，这个就是我们林金大这个谜样生物呢内建的一个先天性的技能。来啊，九位哦，现在呢因为天气有点阴，那现在你看树叶就知道现在吹起来的这个微风呢非常舒适啊，林金大哥的探头啊，另外嘛，他就是无时无刻的让自己身上呢保持一点泥土，这样子呢才会有男子汉的味道。太哥大大的想那啦，阿九，舅舅，舅舅，今天也是散步了三次了哦，这现在我们出来是第四次啊，多耶哦，最近呢都是喜欢把球咬着就不还我了，哎，但是除非我教他，不然的话他就是乖乖的在远方啃着他的球。好，那刚刚因为要出发前哦，多多一直在看我啦，一直在我的脚边一直看我，我知道他想要出来，那店里面的事情稍微忙完以后呢差不多了。然后这礼拜哦，这礼拜呢是我们的连假哦，这个莫名其妙就是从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感觉好像这一阵子连假很多，从去年年底到现在呢疯狂的连假蛮多的。好，那清明连假呢要开始了哦，那礼拜五明天吧，我们那个小皮蛋他们呢花莲的妹妹就要回来了哦，应该会热闹一下。那有很多朋友在问哦，就是说如果清明连假我们店有没有开哦，这边呢还是再回复一下，我们店全年无休，哎，任何一个时间哦都有在，除非我们中乐透全款潜逃啦，不然的话呢应该是我们店是永远都是不会关不会歇业的，全年无休，全会公民丁啊呢哦，一直亮着。我们的招牌会一直亮着，哦，除非真的中了乐透，哎干，好几十亿呢，可能赶快哦，就是全家移民之类的，才有可能呢，我们店不会开啊，不然的话呢，基本上就像光明灯一样，我们店永远绽放，哦，为你们绽放，好吧？所以呢，不用再问了，哦，就是连假我们都有开啦，有全年无休，任何一个假期呢，我们都有开，所以你们要来店里找狗狗呢，狗狗都在。然后还有一个另外很多人在问的问题是那个店里面有没有在卖情人果罐哦，答案是有的，我们留了一点点，但是数量不多哦，所以呢我们没有办法再开放网络给网络的朋友订购哦，我们要留一点呢给来店里面的客人买，所以呢店里面还有一些库存哦，情人果罐，但是数量真的不多啊，如果你们来店里面买啊没有了啊，真的很抱歉，哎，啊就没料啊。啊，但是呢，预计在清明连假过后呢，我们可能会再制作，就是第三波的那个果罐哦，因为也是私讯也是蛮多在问的，就是目前就是这样子吧，因为产量真的很不固定啊，所以我们也没办法，所以呢，只能说就是清明过后呢，可能会再制作一批啊，到时候呢，大家再期待一下啊，如果你们要来店里买的话呢，也是可以。哦，店里面都有剩一点点啊，但是真的没有很多啦啊，如果来了啊，微博啊都无啊，拍谁啊，好险哦，我们前几天呢，因为以往我们都这样啦，清明节哦大家都会去扫墓嘛，但是呢我们就会提早先扫墓，提早扫墓的好处就是这样，就是呢不用人挤人啊，怎啦大家一起在对人道上老嘞，隔壁村庄的狗在那边咆哮，你也对人道老嘞，来多来就给我来，进来，进来，进来！哎呀，你两个，家里自由活动啊！去吧。阿娇，哎呦，你洗完了呢？哎呦，雪白呢？啊，难得雪白呢！我这鲑鱼留着哈，姐姐回来可以让姐姐看一下啊，你们背后的鲑鱼啊。然后呢，再找真的找时间再剃啦。我现在最近真的时间没有很多。啊，有的时候呢都不在店里面，所以也没有办法帮他们把这个字撸掉。啊，想说也算了啦，哦，因为现在阳光蛮大的，背部的毛呢可以防晒，哦，因为狗狗散热是肚子跟脚掌跟他们的嘴巴，哦，那背部其实还好，哦，对他们来讲其实不会感觉到很热啦。哦，你看那青菜懵都是懵，疯狂掉毛，你看，都是毛哎，免费，来给，喝啊。
林进多 OK。好啦好啦，你不要呛人家，你现在来到别人的地盘呢。啊，像大大的鲑鱼也是，大大的毛比较顺哦，你看得出来哦，九九的毛就很卷，哦，超卷的，然后随便这样一擦，哦，都是狗毛，呵呵哦，狂掉毛呢啊，柯基犬就这样啦，进来。哦，然后呢，你们再看一下我们雪白的大大，雪白的大大哦，来来，你要玩吗？你看难得大大呢，哦，胸毛这么雪白呢，去吧，去啊，跟犹豫嘞，哇，啊，你搞坐落来啊，你看小树溪啊。哦，现在天气蛮凉的啦，所以九九呢，整个已经趴好了。我们一起吹着树下，吹着微风。哦，你自己看一下远方那个山呐，啊，然后我们旁边这刚好是平房，三合院的平房。哦，就非常的乡下的诗意。哦，加赞。啊，哦，叫送啊，哦，送啊，哦。等一下，留下来。来啊，进来啦。哦，因为我最近哦，其实我也是有准备了一些大大多多小时候的影片，想要再跟大家分享啦。啊，不过真的很抱歉，因为我现在有小孩，啊，我下班哦，我的小孩真的是非常非常黏我，所以我真的没有办法工作。我只要坐在电脑前呢，他就会跑过来撸我，我就根本没有办法剪接。然后再来就是等到他睡着了，因为我们现在住的地方非常的小。啊，我们的房间啊，小孩的房间跟我的电脑房呢，都是在同一间，所以好不容易等到小孩睡着了，我可以正式的剪片了。没有办法，因为我只要一剪片，一开灯，滑鼠，我虽然已经买了静音的滑鼠啦，但是呢，电脑椅子在动，然后呢，电脑的那个亮度，小孩都会睡醒，都会被我吵醒，所以我基本上我现在是完全零工作量。哦，就是我个人的部分，就是包括我们 YouTube 频道的经营啊，基本上是我完全没有办法剪片，因为呢小孩就是一直都黏着我啊，我也没办法，我真的只能这样子，所以我也只能找一些黄道吉日啊，黄道吉日呢，让把小孩支开，或者是呢，我老婆比较不忙的时候帮我带一下，我才有空可以找一点时间空档呢，赶快把影片剪给你们看。不然的话，真的是我也只能，不然就是不能剪，连配乐都不要，就直接原视频直出，也只能这样子了。哦，这个很抱歉啊。啊，我也希望就是让大家看得比较舒服一点，所以尽量还是要剪接为主。啊，所以这个三宝的小时候啊，大多的小时候的影片呢，可能要再等我一下，真的没有办法。我现在的重心呢，大部分都放在顾小孩，顾囡啊，啊，每天都要想说那个。下班要煮什么东西给小孩吃，然后呢，怎么陪小孩玩，大概就这样而已，我没有其他的功能了。啊，好不容易小孩睡着了，可以以为可以剪片了，不行，因为我的电脑房就是在小孩的床旁边而已，所以真的没有办法工作。啊，可能有的人会觉得这样很爽啊，我就会说，哦，干嘛不用工作很爽啊，其实对我来讲一点都不爽，因为没有在做这些事情呢，我平常呢，我都会给自己每天都会做一些东西，就是给自己一点进度。但是呢，如果没有这些进度，我就会觉得好像很浪费这一阵子的时间。但是换一个心态去想啊，啊，反正呢，就是小孩子等得多嘛，啊，花一点时间去陪伴他成长，感觉也不错哦，所以就心态转换一下，就其实没有想那么多了啊。那有的时候呢，在客厅陪小孩啊，我也不能干嘛。的时候，我就会看一些上网，就是用那个 Apple TV 的电视盒呢，去看一些 YouTube 的教学影片，啊，就几瓶够音啊，一边进修一下，啊，就只能这样。所以最近我的影片量会很少，但是像我现在的做的这种散步的直播呢，这个小孩不在哦，所以我每天都还是可以进行。然后再来就是 Podcast， 我没有办法在我家录 Podcast。因为小孩真的就是黏着我，所以我没有办法在家录，所以我的 podcast 现在都是下班的时间呢，我都会去学校的操场，在那边走操场，然后一边走一边用手机录 podcast 的内容，就只能这样子。好，这个是一个过渡期啦。那当然就是等到我房子新的房子呢好了，可能就会比较多的作品可以跟大家分享。
因为空间会比较大，我们就是我可以在一个很安静的地方剪片，然后把小孩隔离。啊，我现在住的地方没有办法，我现在住的地方就是只有房间跟客厅。啊，房间跟客厅是连在一起的。啊，然后呢，房间就是我的电脑桌旁边就是小孩的床，所以呢，我没有办法，我已经好久好久没有坐在我的电脑前了，我电脑基本上已经没有办法开机了，因为我没有办法工作。就只能这样，哎呦，啊，恁两家拍好了嘞，吼、哦，再撒下这个花狂，还真美嘞哦，哦，真赞。啊，这豆豆还醒着嘞，哈、哦，很好，很好，好、哦，来，豆豆，来给我，去吧。有很多说法啦，像我们之前呢，没有让小孩养成那种被抱的习惯啊，但是呢，也有一些家长会说，啊，可是你现在不抱小孩。小孩之后大了就不让你抱了、哦、所以很多东西都是一体两面的啊。我们是也有在抱小孩啦，只是说不会让他有那个习惯，就是让人家抱、哦、那对我们来讲轻松很多啊，小孩呢也比较独立一点，感觉也蛮棒的、哦、就是每个人都有不同的自己的教育的方式啊，我们都尊重啊，但是呢我们就有自己的、欸、拿捏出自己的默契啊，也蛮棒的，就像跟三宝一样、哦、我们的默契也都非常的好。啊，你看，三只狗提在手啊，卡在暖，就是提在暖啊。我也不会要求他们继续在干嘛之类的，反正他们现在躺着正爽，就让他们爽。啊，那清明连假、哦、好像快开始了、哦啊、大家呢，这是清明节呢，除了扫墓以外，就是记得补充水分啊，因为很热。最近呢，尤其如果你们要来御景的话呢，可以吃个冰、啊、我们御景的冰呢非常好吃。然后呢？真的防晒啦，然后呢多喝水，真的我们预警超热，超级超级热。所以有的时候呢，这边也宣导一下，就是如果说你们来店里，三宝如果在店里面吹冷气呢，请稍微给他们一点空间哦，就是我们还是会尽量努力的帮你们传达你们想要跟狗拍照的讯息给三宝哦，尤其是给大大多多久久已经不接客了哦，就是呢我会传达你们的讯息给他们两个这两位大爷啊，他们如果想出来啊，就让他们出来跟你们拍照啊，如果他们不想出来，哎，麻烦一下就是尊重一下哦，他们就是不想出门，哎，就外面我们外面都有三只一比一的那个公仔哦，大公仔可以让你们拍照哦，那狗狗的部分呢就不要勉强他好不好，好、哦、大家打开好凶啦哦，这个比较重要哦，好啦，那今天就这样咯、哦、我们差不多要回家了，好、哦、走啦哦，多多利啊生跳嘛哦，累了哦，好啦，我们要走了，感谢你们今天的收看了，拜拜。哦，可以专程找我拍照吗？可以啊，但是呢，如果你们要找我来店里找我拍照的话，可能要中午过后哦，因为我白天早上我是不在店里，我早上都在家里面顾小孩，所以我大概下午一点左右会到店里哦，所以如果你们要来找我拍照的话呢，就下午一点多再来，我都在，好不好？好啦，拜拜。